醒了？你是谁？我是谁？七姑娘竟然还不知道？这定情信物都送我了，你说我想干嘛呀？我当然是要……七姑娘，你要去哪儿啊？七姑娘，七姑娘，七姑娘，你要去哪儿啊？七姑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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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七姑娘。哟，那边怎么有个丫头鬼鬼祟祟的？干嘛呢？好像是怡宁房里的小丫头。瑞香，把她叫过来问问，看看怎么回事。是。你过来。哎，你跑什么呀？走。快说，你在那干嘛？七姑娘让我在偏院门口守着，若有人来了，立马去告诉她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你家姑娘现在在何处？就在里面。就七姑娘一个人在里边？还有一男子。七姑娘，我可想死你了！伤风败俗的孽女，给我滚出来！怎么是你？父亲以为是谁？怡宁呢？父亲，我在这儿。您找我？怡宁啊，你没事吧？祖母，母亲，我没事。就是这个人把我敲晕，还将我胁迫致死，还好3个及时赶到，才救了我。七姑娘，你胡说什么呢？不是你约我再次相见的吗？这不是你让小丫头带来约我见面的信吗？的确是七姑娘让我把信交给此人的。自拈罗带结同心，暖处偏知香气深。盼与君一会。怡宁，你的字迹我是认识的，的确是你写的。还有什么可说的吗？父亲，自己可能是模仿的。再说了，这小丫头虽然是我院子里的，但并非跟前儿的。这么私密的事情，我怎么可能交与她呢？对啊，贴身丫鬟应该是雪芝。姑娘，不是你说怕雪芝姐姐出面太过显眼，所以让一个衍生的丫头来办吗？哦，对了，还有，这是你我相识时你送我的信物，我一直贴身带着呢。这不是当年我赠予你母亲的罗带吗？这条罗带我见过，我和大姐姐曾在院里捡到过它，正是此人匆忙赶来相认，还说是于他一个很重要的人送他的。此事大姐姐可以作证。这条罗带，我让松枝带去洗晒，洗晒时弄丢了，我还十分心痛，毕竟这是母亲的遗物。住口！不知廉耻！我看你分明就是在狡辩。白管家，在，把七姑娘和这个伶人分别给我关起来。行了，让怡宁把话说完。谢祖母。我何时赠予你这罗带？远景阁那日，有贼人生乱，你迷了路，是我救了你。
你是如何救我的？那日天气极好，你穿着一件淡黄色的被子，格外的好看。你感激我相救之情，咱俩一见倾心，你赠了我罗带，许下白首盟约，就让我来罗府寻你啊。那日是我救了七姑娘，何时见过你啊？淡黄色的被子。三公子就不必再替我们遮掩了。那是第二天早上我们遇见了你，七姑娘说你是她三哥，凡事呢都要替她遮掩。但如今我与七姑娘之情，就不必再隐藏了吧。七姑娘，你要相信我，我定不会负你的。母亲，家门不幸，我打死你！住手！能动动脑子吗？此事疑点甚多，还没问清楚呢，你就动手。母亲，如今人证物证俱在，如果再问下去的话，就是丢咱们罗家的脸。你说你在远景阁何处救的他？当日那么乱，你又是如何脱身的？那日太暗了，这具体在何处，我也记不大清了。太暗，你刚才不是还说天气极好吗？还有，你刚才说你救了我，可是，在当日北面桃林遇难，南面桥洞下躲雨的事情，你却一件都说不出来。对，我就是在桃林救的你，然后带着你一路跑到南面桥洞下。那时你衣衫还淋湿了，是我生火烤干了你的衣裳。你见我有君子之风，于是要托付终生，这才送了我罗带嘛。远景阁北面是汴河，哪儿来的桃林呢？南面才是桃林，可没有桥洞，而且那日哪来的雨？你这个戏子，真是阎罗王出告示，鬼话连篇。说吧，谁让你诬陷的七姑娘？我第一次去远景阁，那日又乱，具体我记不清了。但这罗带，确实是七姑娘赠我的。父亲，这罗带与您送我母亲的不是同一条，您仔细看看。当年我定制了2条，为的是妻妾之别。送给你母亲的是7叶兰花，送给月蝉的是6叶兰花。这是我的罗带，不可能，这怎么可能是我的呢？这一定是有人偷了妾身的罗带啊！老爷，你一定要替妾身做主。妾身本以为有人陷害七姑娘，这倒好啊，都怀疑到妾身头上来了。是啊，弟弟，我那日和大姐姐看到了，就是7叶兰花。大姐姐还说这兰花绣得精巧，不信你请大姐姐来一问便知。白管家，在。去请大姑娘过来，然后跟陈公子说，就说还能说什么？你还能说什么？就说我又病了，宴席往后推，望其海涵吧。是。是。大太师，老夫人病了，宴席往后推一推。知道了。程公子，老夫人突然病倒了，
这宴席恐怕要改日了，真是对不住。老夫人病得可要紧，我去看看吧。不劳烦陈公子了，现在老夫人的院子里全是人，我也得赶快去伺候着。既是如此，那我也不便多叨扰。今日我就离府，烦请陈大娘子替我转达。多谢陈公子。秀儿，你跟山哥快回院子去吧。啊，我也想去。哦，走吧。母亲，叫我们过来是有何事啊？我有些话要问一玉。大姐姐，你可还记得前几日我们在院里散步的时候，曾捡到过一条罗带，随后便还给了那莲青？记得，当时我们还讨论过上面绣的兰花，大姐姐应记得，是一朵七叶兰花。我只记得是一朵兰花，但忘了是几叶了。官人，妾身真的是冤枉的，我真的不认识这伶人。这怎么可能的？那信上的诗呢？的确是七妹妹的字迹，这又如何解释？行了，都先各自回自己的院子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不许出来。至于这个伶人，不如报官吧。啊，让府衙的人用刑审问，还怕他不说实话吗？还嫌不够丢人吗？报什么官？那官人这意思，不审了。这怎么行呢？必须还我们怡宁一个清白。大娘子此话差矣，此事未有定论，妾身也是清白的。再容我想想。白管家，在。先把这个伶人关进柴房。是。弟弟，那我先扶小娘回房了。站住！若是父亲觉得理不清头绪，便听女儿理律。千瞿，父亲，这位就是陈四，乔五爷的手下，也是之前在木樨堂服侍过的吕妈妈的儿子。那天在远景阁，就是他持刀追我的。是乔五爷吩咐我，听小娘的差遣，去抓七姑娘的。还有我娘的事儿，也是小娘给了我娘1包银子，让我娘去套话的。其他我什么都没有干，求二爷饶我一命。你别血口喷人哈！你还有什么证据吗？我这儿有乔五爷吩咐我替小娘办事的手信，只要把乔五爷往日的信件拿出来比对一下字迹就行。字迹亦能伪造，谁知道是不是你买通了人，特意陷害我小娘的？我姐姐这时候知道自己是可以伪造的了。二爷，事已至此，必须查个水落石出，不能再息事宁人了。但凭母亲吩咐。开进堂。母亲，那我也先带怡玉回去了。三哥，
多谢。七姑娘，你，七姑娘，七姑娘，七姑娘，你去哪儿了？七姑娘，干什么？七姑娘，我要换罗台。七姑娘，七姑娘，七姑娘，哎，七姑娘，你喜欢玩这个呀？七姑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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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摸到你的手了，七姑娘。哦。母亲，女儿不是有意要……玉儿，这件事情你做得很好。二房那些鸡飞狗跳的事，我们大房尽量不去掺和。你不愧是我最乖巧懂事的孩子，果然没有让我失望。是，女儿谨记母亲的教诲。你是说，那个像花匠一样的罗三公子，有可能是袁景阁和舅舅对阵之人？袁景阁那晚正巧出现一男一女，而那女子的确穿着一件淡黄色的衣服。此事，先回去和舅舅禀报了再说。乔月禅，这么多年来，我念你为我们罗家育有一儿一女，所以我就缺少对你的管束了。但我万万没有想到，你竟然行下如此恶举，蓄意谋害婆母，袁景阁劫杀嫡女，如今你还想毁其清誉，你可知罪？老夫人，陈四说，是乔五爷吩咐他做这个做那个，那也只是一面之词啊。乔五爷本人并不在此，陈四敢跟他当面对质吗？父亲，小娘服侍您多年，一心为您，她不会做这样的事的。爹爹，我小娘每天只关心您是不是冷了，是不是饿了，她心里只有您啊。母亲，月禅所言也有道理，不如我们找到乔武，让他们当面对质一番。月禅，你……白管家，在，去请大夫过来。是。父亲，不用着急，这大夫马上就来了。大夫来了。陈大夫。老朽孟和堂见过老夫人，见过罗二爷。没想到10多年不见，二爷还记得老朽。你不是陈大夫吗？怎么姓孟了呢？此事说来惭愧，老朽姓孟，扬州人士，只因乔小娘不愿让旁人知道她和老朽是旧相识，故谎称姓陈。老爷息怒，妾身确实去到扬州找他瞧过病，也只是相信他的医术，又很担心专程从扬州请个大夫进京会遭人诟病，这才请他一名。老朽几次进京，曾先后为乔小娘保下了2胎，但有一胎，奈何乔小娘心事过重，伤及了胎儿，
老朽虽尽了全力，还是功亏一篑。乔小娘为了不让老朽说出此事，亲自买了宅子，赠予老朽。老朽一时迷了心窍，便照他吩咐所说，华胎是七姑娘所做。老朽对不住七姑娘。乔月禅呐，乔月禅，你自己保不住你的孩子，居然嫁祸于人，嫁祸于一个小姑娘，居心何其毒也！可怜的怡宁，因为此事被赶去了别院，一去就去了10多年，这些都是拜你所赐。你这是诬陷，你就是诬陷！你说我送你宅子，你有何证据？有房契为证。如今写字都可以作假，房契也可以作假。这是你亲手给我的，怎会有假？房契上写的是庚子年的4月初5，那日莲儿生了场大病，我去寺庙如素祈福，官人担心我腹中的孩子，亲自陪我去的寺庙。我记起来了，那天是立夏，正好是4月初5。你还说过，若孩子出生可取夏字为名。幸好你记得，否则我还真成了有罪之人。只可惜啊，这作假之人还让我分身去取了房契，亲手送给了孟和他。这些话是七姑娘让我说的，那宅子也是她送给我的，让我编排当年的旧事，来陷害乔小娘。七姑娘真是有手段。你这是要把我置于死地呀！枉我当初对你视如己出，比对莲儿都好，你为什么要陷害我？孟大夫，一个人不管做错了什么事情，都不应该祸及家人。你还准备这么错下去吗？七姑娘，你不但找了人，你还要找他的家人去威胁他吗？收买。威胁、利用，这不就是你乔小娘最惯用的手段吗？请取。公子，你的伤口渗血了，这样下去让人发现可不得了。张家兄弟把救的人交给青渠了吗？连同乔五爷一起交给青渠了。公子，七姑娘能解决的。要不你先回去吧。他能解决，他解决的方式就是险些把自己给毁掉。公子，你先别生气，小心血流的更多。没事。哎，公子，你没事吧？姐，你别怪我，这件事情瞒不住了，我全都照了。二爷，老夫人，我知道错了，饶了我吧，饶了我吧，我错了。老夫人，此人是乔五爷，受了乔小娘的指使抓了孟大夫，后来孟大夫被我接走了，他便抓了孟大夫在老家的妻女。孟大夫回京以后，他伺机接近威胁，让孟大夫反过来诬陷我家七姑娘。我这里有乔五爷的罪状，还有乔小娘指使乔五爷做事的亲笔信。还有她，是乔小娘院子里的李妈妈。当年乔小娘栽赃嫁祸之事，她亦可以作证。李妈妈，你不是告病回乡了吗？大娘子，因为老奴知道乔小娘当年对七姑娘还有顾大娘子所做的恶事，她怕老奴离开她的院子之后说漏嘴，于是威逼着老奴离开，
又在半路想加害于老奴，幸得请曲姑娘相救。快走，老奴愿作证。孟大夫，事已至此，你还不想说实话吗？当年，乔小娘曾向老朽要过一本医典，上头有个方子，可以致人产生滑胎之象，而不会真正的伤害胎儿。老朽也是后来在药渣当中知晓此事的。可当时顾大娘子已然离府，老朽也不便再多言。明兰害你之事，都是你自己所为。老朽说，乔小娘这一胎本已保不住，他就用这个来陷害七姑娘，也是真的。还有这些房契，都是乔小娘亲手做的假。乔武抓走了我的妻女，威胁我要用这些假房契来陷害七姑娘，我实在是没有办法呀。公子，这下你可以放心了吧？你为七姑娘的事儿鞍前马后的，真的已经尽心尽力了。哎，公子，公子，咱们先回去。哎，走。来，罗姨娘，当你进府第一天，这一幕就是你盼着的。你如愿以偿了。乔小娘，这句话应该是我问你吧？自打我回府以来，你就一直算计，却没想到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。我哪算得过你？仗着罗家嫡女的身份，作威作福，那也比不上小娘心思歹毒。先是害了我母亲，如今又想害我。今天的这一切，都是因为你咎由自取。那今日凌人之事，也是你收买了，来陷害依宁的清白。月禅，自从你我初相识起，你便善解人意、知书达理，我视你为知音呐。可你为何变得如此的恶毒？为何这么多年，我给足你银两体面，我从来就没有亏待过你，为何不说话？你说话呀！你说话呀！我现在还说什么？我在你面前还能说什么？啊！当年你许我的大娘子啊，你娶了顾明兰，我都不知道我哪一点比不上她，是不是只因为我是一个庶女？你告诉我，我到现在都没有弄明白。与我在一起，你就是为了大娘子的名分吗？我一日做了妾，我就是想赶走顾明兰。可之后你又娶了林汉如，她又是一个富家之女，我又怎么比得过？活该！
我是有错，可是我千错万错。我为你生下了一儿一女，我心里念的想的都是你。我的一辈子都给了这2个孩子，我没有什么想法。我希望我的2个孩子能够为罗家光宗耀祖，你明白吗？我一生都很好强，我是错，我是输，我的孩子不能输。罗成章，我们的孩子不能输啊！你错了，回不去了。成章啊，过来。当着老祖宗的牌位，这件事应该有个了断了。你是罗府的一家之主，为了罗府的清誉，为了罗府的门楣，你来发落吧。来人，把乔月禅给我拖下去，杖责50，赶去田庄。爹爹不要啊！小娘身子弱，不愿替小娘受这50杖，求父亲饶了小娘。爹爹，小娘就算有错，但罪不至死，求爹爹开恩。别去求他们，起来，莲儿乖。轩儿乖，莲儿照顾轩儿，轩儿好好读书，啊！给我拖下去！放开！我自己走。娘，小娘。什么事儿这么着急啊？还神神秘秘的。嘘，六舅爷，跟我来。他这伤怎么弄的？六舅爷，听说你最会古道药了，有没有什么好用的伤药啊？现成的伤药我也没有啊。你需要什么药告诉我，我去抓。就算找到了药材，制药也需要花时间啊。那你好歹想办法先让我们家公子醒过来啊！公子，你醒了。这可是我秘制的金疮丸，1颗可值钱啊。舅舅，费用我会让少安稍后补上，还烦请舅舅不要把今日之事说出去。尽管我不知道你为什么受到伤，但我觉得你这个人虽然面相不善，应该也不算坏人。放心了，我不会说出去了。多谢舅舅。你这伤怎么样也得躺2个月才能好，你千万别乱动了。少安，我去写个方子，你陪我去抓药。是，多谢六舅爷。
在你母亲的灵位前跪下。你可知错？祖母，我知道今日所行之事极为凶险，可是宜宁不觉得自己做错了。乔小娘陷害我母亲，毁其声誉，杀人诛心，我揭穿她，何错之有？既然你不知道自己错在哪里，那就一直在你母亲灵位前跪着，直到自己想明白了再来回我。做尘埃微弱，也要飞舞自己的闪烁，闯过无尽的烟火，踏平风波，为你为我围城多少城湖泊。三哥，你也觉得我做的不对吗？若你出事，即使洗清了冤屈，又有何意义？你母亲泉下有知，会心安吗？你为母洗冤势在必行，可无论你多心急，都得设法保全住自己。这次是侥幸了，下次呢？人活一世，会有一个又一个的目标想要去达成。倘若你总是这般不计后果，迟早会吃大亏。感谢三哥一直以来对我的相助。你可以说我行事冒失，不计后果，但是我绝不会后悔。任何事情，无论筹划多久，都会有风险。与其瞻前顾后，不如找一个合适的时机搏一搏。姨娘，姨娘，依宁她怎么了？回老夫人，姑娘她又发高热了。那还不快去请大夫？大娘子，松枝已经去请了。青渠呢？他不是懂医术吗？姑娘吩咐青渠安全地把孟大夫老小送出城，他还没回府。老夫人，你回去吧，大夫马上就来了。啊。孩子呀，你怎么这么倔呢？你看看，你都烧成这样了，也不肯求个饶，祖母真为你担心啊。李大夫，这边。哦，好。切记，莫让病人操心太过，忧思太甚，否则又会高烧不退。且一般的退烧法子都会收效甚灵。敢问杜大夫，若再发病，可有什么缓解之法？法子倒是有，只是寻常人都不太敢试。只要能缓解即可，还请杜大夫直言。
你们家姑娘怎么样了？母亲，您拧着针也扎了，药也吃了，大半夜过去了，热度一点没退下来，反而越发烫了呢。她这个身体啊，要发寒，看来1床被子不够，拿2床被子来。快去！是。给我。不能干！让开让开！哎，你要干嘛呀？沈远，你给我出去！你去拿冰和酒来，越烈的酒越好，快去！不是，你这是要干什么呀，沈远？万万不可的，他得了风寒，不能在雪上加霜了。难不成你要害他吗？我要是要害他，我让他在经堂跪着就好了，我把他抱回来干什么呢？这不行。深深如歌，在心底吞没。哎，是一个交错，难以相吻落。母亲，能试的方法咱们都试过了，但也没用，要不然让慎远试试吧。能有用吗？他简直是在胡闹。你们拿酒，擦他的四肢、前胸还有后背，只能擦这几个地方，其他的地方不可以擦，知道吗？快！不行，你这简直要害他！老夫人，您就信我一回行吗？他要是有任何的差池，我把我的命赔上。母亲，让慎远试试吧。在罗府跟你抢证词的，确定是李应龙。回侯爷，应该是。他的那枚扳指，我与他交手几次都见过，而且武功招式也一样。那份烧掉的，确定就是孙成武的证词。这个，属下没有看清。但是李应龙拼死保护，应该没错。什么叫应该？什么都应该。不过，这倒让我觉得蹊跷了。李应龙这样一个沿海船队的人，像丧家之犬一样逃到京城，怎么会那么快就摸清了罗府的门路？舅舅怀疑这是故意掩人耳目，可是罗老夫人痛心罗老太爷。还有没有什么其他可疑之人？侯爷，远景阁那日，罗家七姑娘被人追杀，当时七姑娘穿着一件淡黄色的被子，属下记得，黑衣人劫走的女子也穿着一件淡黄色的被子。那七姑娘还说，当时救她的是罗家三公子，那这个罗三公子很有可能跟黑衣人是一伙的。罗三公子，这样，你赶紧带人下去，查清楚那日此二人的行踪。是。还有事？舅舅，关于那七姑娘，外甥还有一个发现。磨磨唧唧地说。外甥亲眼所见，那七姑娘给罗老夫人剪的一架剪纸屏风，技艺之高超，非常人所能及。不知跟舅舅要找的人有无关系？不过我特意在他面前提到您，原本想试探一下，但他毫无反应，兴许是我多心了。不管他跟梅梅有没有关系，这七姑娘绝对不是什么简单的角色。找机会等候去会会她。还有吗？没有了。去吧。外甥退下了。姑娘，你醒了。
我怎么好像依稀看到了祖母、母亲，还有三哥呢？他们都守了您一夜，见您烧退了才都回去。昨晚真是太惊险了。我不过是发热而已，被你说的，就好像得了什么大病一样。您虽然只是发热，但怎么吃药扎针都不见效，还是三公子用冰镇的法子帮您退烧的。三公子昨晚可被老夫人骂惨了。姑娘，老夫人的气还没消呢，说等您病养好了，接着到木樨堂领罚。我知道了，你让松枝过来拿点吃的，你给我梳妆一下，我这就过去。姑娘，你这才刚好，老夫人都说了，是等您病养好了。放心，我没事的。祖母表面上是在跟我生气，其实心里还是疼我的。越是这样，我就越要去领罚。这次气到祖母了，是我做的不好。老夫人，怎么样？他醒了呀？已经醒了，喝了粥，也服了药，应该没什么大碍了。老夫人放心吧。要不然您去看看？不去。我要是去看他，他更不在意了，以后还会这样。不去。七姑娘，你怎么起来了？老夫人刚还念叨你呢。祖母，祖母，祖母，我都烧了一夜了，还跪了好几个时辰，您就别生我的气了。祖母，祖母，哎呀！头好疼啊！我该不会还在发烧吧？我这要把脑袋烧坏了，可怎么办啊？你真要是个傻的，我就不用操那么多的心了。我才不傻呢！我是祖母的开心果，怎么能傻呢？你只要不气我，你就是对我的孝顺。祖母，您的眼睛生得真好看哟！我定是随了祖母，才长得这么好。你这是在夸我呢，还是夸你自己呢？我刚才都闭着眼睛呢。就是闭着眼睛，祖母的心可比谁都亮堂呢。这心眼可通天。哦，我的心眼还能通天呐！哎呀，孩子呀，你这么讨好，也哄骗不了我。你跟我说，你这病刚刚好了，怎么就下床了呢？祖母，莹莹知道错了，莹莹是过来给您赔不是的。说错在哪儿？错在不该让祖母担心。哎，莹儿啊，真是一个乖巧的孩子。这么多年来，一直有一件事让我睡不好，吃不好。我就想，要是当年没为你父亲去顾家求娶，也许你母亲现在还活得好好的呢。祖母，这件事情怎么能怪您呢？可是祖母一直很愧疚。你母亲走的时候把你托付给我，我就想着，我这辈子一定要好好的护你周全。可是你看看你现在，去查什么乔小娘的案子，你就凭你一己之力，万一稍有不慎，那乔小娘再加害于你，那你让祖母怎么办呢？祖母，其实莹莹这次不是单独行事，三哥在我背后一直默默帮助我的。
怎么跟他又扯上关系了呢？其实三哥真的是个好人。您看我头上这簪子，就是我母亲当年要留下来给我的，也是她从乔小娘那儿夺回来的。你看看，你一口一个三哥三哥的，看来他倒是帮了你不少。那你老实告诉我，你们兄妹之情什么时候开始那么好了？祖母，其实怡宁最近想起来很多小时候的事情。小时候我就经常欺负他，可是他从来不挠我，而且我也觉得时常和他同病相怜，都是因为生母的缘故，被父亲厌弃。可是好在我还有祖母、母亲啊。可是三哥就太可怜了。拿走吧。大娘子，前2箱已经点完了。把那2箱衣服和鞋子给他拿到屋里去。是，这2箱搬走吧。是。拿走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大娘子，这个镯子是我小娘进府时自己带来的，不能拿走。这镯子值多少钱，你知道吗？就凭你小娘那个出身，她进府前能有这样的好东西啊？这兴许是爹爹送给我小娘的。那好啊。那我们就去找你父亲当面对质，看看是不是他买的。你小娘这私账上清清楚楚的写着呢，她变卖了顾大娘子的陪嫁，大到屏风，小到衣服首饰，连一双鞋子都不放过，共计800贯。这只镯子是因为实在太贵重，她舍不得卖。这不可能！这些东西本该是属于怡宁的，被你小娘卖了个干干净净。现在东西找不回来了，钱也花了个七七八八。你要是想留住这箱东西，那你拿什么偿还给怡宁呢？还有，他这些年掌管罗府，留下了那么多亏空，自己倒是置办了不少家业。他哪来那么多钱呀？这是我小娘平时省吃俭用。我呸！他的月钱是有定数的，存10辈子也存不了这么多钱。他有几只手，偷了多少钱，你心里没数吗？还请大娘子手下留情，我们碧莲阁这日子总归还是要过下去的。轩哥马上就要参加秋闱考试了，总不能亏待了他吧？你碧莲阁该有的都有，桌椅、屏风、床榻、衣箱都各留了一套。府里按例发放的衣服、鞋子一个都没拿走。我是少了你吃穿，还是没给你们床睡？怎么就亏待他了？姑娘，又要装晕是吧？我告诉你，你少来这套。你要是真不服气，咱们就到大门外把事情摊开了说，让大家评评理。要不然你就别啰嗦，别怪我这个大娘子不容人。把剩下的东西通通搬走，给五姑娘腾个地儿，让她躺下。是。姑娘，您别太伤心了，二爷也许只是还在气头上，他平日里最疼您了。也许过2天就好了。你不懂，这次真的不一样了。
爹爹竟然让我好好听林大娘子的教诲，他以前都不是这样的，以后可怎么办呀？大姐姐为何一个人在此处绣花啊？五妹妹这是刚哭过，眼圈红红的。大姑娘有所不知，我家姑娘最近被欺负惨了，整日里一直在哭。英儿别说了，事已至此，我也怪不了任何人，只是今后实在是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我劝妹妹放宽心些，少几个心眼子，也不至于落得多行不义必自毙的下场。大姐姐此话是何意啊？难道是听到什么闲言碎语了吗？小娘做的事情，我实在是不知道的呀。罗一莲，你真是把我当傻子吗？亏我一直真心待你，对你比对罗一秀还亲，你却只是把我当做对付罗一宁的工具。大姐姐明鉴，我绝对没有。让我去给成郎送诗，又骗我去捡罗带，成天在我面前说你们母女俩是如何被罗一宁母女迫害，你还敢说这些都不是你们母女处心积虑预谋好的？我不过是看你钟情于成郎，七妹妹仗着祖母疼爱与你争抢，实在看不下去了才帮你出的主意。至于那条罗带，你是故意的，你故意说不知道看到了吉野兰花。我可不像你，一心只想着害人。我的确不记得当日是几叶兰花。怎么？你不继续扮你的楚楚可怜了？哼！这一次真的多亏大姐姐了。你别误会，我无意掺和你们二房的事，我只不过是把自己知道的事情说出来罢了。那姐姐悄悄让人给我塞纸条，提醒我罗带的事情，又怎么解释啊？大姐姐的字我还是认得的。行了，上次你替我遮掩花苞之事，这次就当我还你人情。我们俩之间就算是扯平了，这事以后不许再提。这是自然。不过，你是怎么知道另外一条罗带的？那日走水的时候，我趁乱去了趟碧莲阁瞧了瞧。大姐姐定是觉得我心思多，吃亏吃多了，自然会多想一些。父亲，女儿正打算去找您呢。姨娘，为父听说你又病了，身体可好些？多谢父亲关心，女儿好多了。你来找我，是因为你母亲的事吧？女儿知道，父亲一向重视罗府清誉，不会将乔小娘送去官府。对此，女儿也并不强求。这么多年，辛苦你了，是为父错怪你了。只要父亲可以还我母亲一个公道，女儿并不觉得苦。女儿恳求父亲可以开进堂，当众给我母亲一个解释。这是自然，为父已经知道你母亲的清白，为父一定会讨回一个公道。你好好养身体，其他事情就不要管了。雪芝，扶你小姐回去休息。是，姑娘，我们先回去吧。多谢父亲。
别让他着凉了。是。六舅爷，要不我们还是回即墨轩去疗伤吧？你放心吧，我大姐在账房整理碧莲阁的账，那恨不得天天住那儿，不到熄灯是不会回来的。你们就放心在我这儿治，我方便取药。好。倒是你呀，你是不是又没好好养伤啊？这伤口明明都快愈合了，又要崩了。啊，这是我搬了个盆栽就裂开了。不是我说你，你别自己整天整得像个花匠一样。你要是不想留下病根，就得静养。嗯，好的好的。亲兄弟，明算账。啊。行了，有事儿呢你就让少安找我，我这人帮人帮到底，送佛送到西。好，哎，舅舅，我还真有一事相求。六舅舅，你拿来这么多汤药，我已经喝过许多了，而且今日母亲也给我送来许多汤药，我都已经要喝不完了。你又送来这么多，就不怕给我淹死？你身体初愈，还有些风寒未解，切不能大意啊。我送的这些全都是好不容易买到的上品。这汤药一看就价值不菲。哎，你不是没有钱了吗？我林茂就是再穷，那也不能苦了我亲外甥女啊！我砸锅卖铁也得买给你。以后可不许这么破费啦！快喝！我给你保证啊，这个良药不苦口，并且最重要的是，这送药人的心意。像这些苦了吧唧的药就别喝了。哎，六舅爷，这是大娘子特意命人送来的黄芪牡丹汤。不要喝太多也不好，浇浇花挺好的。哎，六舅舅，这可是我们姑娘最爱的秋海棠，要是浇坏了可怎么办？你放心，这黄芪牡丹汤呢，药性温和，对草木也是有益无害的，保管你这花长得更好。那我就不打搅你休息了。对了，这丹露呢，你滴在茶里，对身体好。我走了。谢谢六舅舅。姑娘，这六舅爷可真有意思，突然来送药不说，还把黄芪牡丹汤给倒了。这三外甥送个药还躲躲藏藏的，这俩人该不会真闹别扭吧？果然是小辈，幼稚。不过这三外甥哪儿来的药呢？李应龙留下的账本，夏勇师兄好不容易破解了，可他说这只是半本账本，怎么会只有半本呢？那剩下的账本在谁那儿？或许是在他当年哪个同党的手上。他的同党应该都死了呀。公子，那我让齐安去查一查他的同党还有什么亲眷家属之类的。哦，对了，公子，齐安来信还说陆家学的人正在四处打听宴会当晚你和七姑娘的行踪。我们的人按照你的吩咐，说是没瞧见过你俩。他突然打探我们的行踪，那偏院闹事那日，叶岩定是听到了些什么？那他会不会已经怀疑到公子头上了？没事儿，看看他们下一步要做什么吧，见招拆招。三哥，三哥，我听那日雪芝说我生病，你陪了我一宿，还说若我有不测，你愿陪我一同去。三哥，现在除了母亲和祖母，你便是对我最重要的人了。哎，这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又觉得头不舒服。你说我该不会是又发热了吧？哼哼，我看你是好了。你又不是大夫，你怎么知道我好了？都能巧言令色了，定然是好了。那不是百草园的丹露吗？六舅舅也给过我一份儿，你的这一份也是他给你的？对，六舅舅跟我说，可以把丹露每日往茶里面滴上几滴，
可以补气。最近母亲和祖母让我喝的补药够多了，不如我让雪芝把我的这瓶也给你吧。不行，其他的补药你可以都不喝，但是这个丹露，你必须每日都往茶里面滴几滴。三哥，你是不是不会再生我的气了？那你先答应我，以后不许再以身犯险了。好，我答应你，我保证，以后不管我做任何事情，我都会先保护好自己的。喝掉。放回去。这就放回去。三哥，这龙涎香这么珍贵，你是哪里来的这么多银子啊？做点小营生，赚些薄利。什么营生？就是一些小买卖，不然我怎么度日啊？什么东西？公子不必担心，是只小猫。哦。没事了，走吧。母亲，母亲，你什么时候来的？前几日我去采福院给您请安，您都不在。坐吧。您等久了吧？我应该让亲去给您捎个信儿去的。没事儿，这些天呢，我竟在盘点碧莲阁的东西，查出了不少乔小娘的私账，可算是查完了。正好等你的功夫，喝口茶歇歇。大娘子，怡宁，这些全是乔小娘当年私下变卖顾大娘子的陪嫁得来的。我想办法全部都寻过了，可惜时间太久，就换回来这几套首饰。他用变卖的钱置办了些产业，我都处理了，换回这些钱，你先收着。多谢母亲，时隔多年能找回这么多东西，一定费了很多周折。傻孩子啊，我能做的也只有这些。说到底，这些物件也只是个念想。顾大娘子真正希望的是你要过得好。行了，把东西交给你，我就安心了。我要回去让你父亲看看这些私账，让他知道他看中的乔小娘这些年都干了哪些好事儿。想必这些事情父亲也是知道的，只是睁只眼闭只眼罢了。母亲，我送送您吧。不用了。慎远，府里在做新衣，我让人给你送了几套，你回去试试。如果不合身，就过来跟我说，缺什么了，想要什么就告诉我。你是个好孩子。谢谢大娘子。我说你这个孩子，你吃饭就吃饭嘛，你老盯着我这张老脸干什么呀？好看呀，谁让我祖母是京城第一美人呢？美人还来个第一，你这破猴，真会哄我开心。老夫人，大娘子，主人送来了黄芪牡丹汤。她说啊，
让我看着七姑娘喝下去。我才不喝这汤药呢！我不喝这药。七姑娘不喝药，身体怎么能好啊？祖母，喝了，风寒刚好，需要调养身体。你母亲也是为你好，喝了。来，太苦了。祖母，我要喝了这药是没法吃饭了。那也得喝。哎，您看那边。哎，老夫人，这……我没看见。你母亲问起来，我什么都不知道，不关我的事。我没看见啊。雪妈妈，你也什么都没看见。哎呀，我说你这个孩子，怎么跟你娘一个样儿啊？吃不了的药汤都往那个花草里倒。你娘生你的时候体弱，也是喝这个黄芪牡丹汤，她是怕苦啊，喝不下去，都往那盆秋海棠里倒。哎，这秋海棠啊，没多少天就活不了了。这黄芪牡丹汤呢，药性温和，对草木也是有益无害的，保管你这花长得更好。